加入大叔 Line， 让大叔带你攻略台股，战无不胜。好，划线地价到实战，TJ 高出5高战。今天大盘是不是在季线这个位置上出现了怎么样支撑？好，我们看加权指数有没有？下方是黄色的是季线嘛？今天是很明显嘛，开低走高哦。那指数呢，最终是涨了116.83点，收在23402.55点，成交量3757.98，收了一根价涨，量缩，跟昨天的量比是缩啊、哦。这个位置上基本上其实我们很清楚，这只手这只手基本上就是一直在撑着大盘指数那当然最终往上攻还是需要外资的参与啦那今天大叔有看过，三大法人基本上都是偏小卖偏小卖那所以说这个位置上后续的变化，其实说实在话还是需要再进一步的去多留意啦因为毕竟这个川普一天到晚在搞事情，搞了一堆的事情，最终其实你慢慢发现到这个债券殖利率下去了，有没有？债券殖利率下去了，为什么？市场的资金似乎认为说这个时间点，然后要降息不降息那对于风险性的股票市场后续的一些看法在这个时间点就出现了一些变化。那与其这样，我短期间资金可能就比较怎么样偏往这个债券市场走那当然了出现这种现象，这个当然也就是川普想要看见的嘛。因为川普搞那么多事情，搞得自己就是美国大哥，然后我这个也要买，这个也要买，你们都要靠我，对不对？靠我的消费，所以说我跟你们课征关税，把你们的关税拿回来怎么样？给到我们美国的公民，好像想得头头是道。Anyway， 不管怎么讲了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到，公债殖利率是下去了，可是美元指数却没有上去。有没有发现到？对那这当中当然就是还是有它的一些蹊跷啦。不过 anyway 不管怎么讲，大叔说过因为 DeepSeek 的横空出世在这个本身来讲，这个训练的 AI 训练模型的嫁接这个部分，跟企业端跟整个边缘运算在做嫁接的这个部分，其实大家突然间醒了嘛？原来 AI 这个训练模型，我不见得要付这么高的这个费用，是不是？那无形中这个对于美中的贸易竞争，或者是美中的这个科技竞赛，势必这个时间 AI 真的会被加速商转那如果说 AI 加速商转这件事情，我认为是非常确定。那这件事情如果确定的话，其实你跟我讲边缘运算之后，后面是什么？当然就是终端装置了嘛。那终端消费装置这个部分比较明显，你有看出来的，我个人认为我个人认为不外乎就是电竞和智慧眼镜，这个是目前看得最明显的。当然电竞这个当中就包括什么AI PC 嘛，对不对？那电竞的部分当然就是辉达的这个 RTX 那好，我们现在抓回来那如果电竞加智慧眼镜在台股当中，你认为这家音效公司有没有机会？大叔的意思是这个因为大叔的台股攻略盘后影音，我基本上永远我都是希望能够是做到事前分享，而不是我事前都没有分享，然后突然间今天一档股票拿出来莫名其妙涨停板，我好厉害，我好棒棒，我不想那样子就投顾这个行业其实是看人做啦其实是看人做。那当然了也就是说，毕竟市场上是这样子啦也就是我们比较想要呈现给市场上投资人的是真的跟你分享有一个赚钱的机会，而这个机会如果说你真的认同，把握在当下，跟着我们一起，基本上应该对你都会有不错的一些贡献我们希望能够做到的是这样，好不好那当然了诚实不骗是好事，可是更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你这个投顾老师不骗很诚实很好啊，可是你有没有能力赚钱呢你有没有能力真的帮学员赚钱呢？你是不是分享的真的后面都有机会能够让市场上投资人赚钱？这点很重要。所以你要知道，投顾这个行业真的像大叔这样子在做节目的很少啦，真的很少啦，好不好通通都是每天涨停板，我好棒棒。最近我们投顾的生态有没有互相攻击来攻击去，这很糟糕了那当然任何行业都有好的，都有不好的，好吗我们去往好的方向去竞争，良性竞争。至于不好的部分，我们就大家懂了那好来，我们先看一下电竞和智慧眼镜这个部分。你看嘛电竞基本上它就是家里的 PC， 然后呢加了这个显卡，然后相关的这个部分，然后开始怎么样 RTX 嘛这个
5090好，然后呢，后面变成是说再加上现在本身怎么样？哦，桌机的这个游戏啦，哈，或各方面啊，甚至包括手游也一样嘛，哦，手游也一样啊，哦，基本上来讲的话，这个，你看这个从悟空哦，然后呢，慢慢，现在这个越来越。再加上这个 AI 之后哦，然后它的这个影像啊，各方面来讲的话，就越来越逼真，越来越真实。然后，但是你眼睛舒服了，可是你耳朵呢？它这个是连在一块的东西啊，各位哦。所以你除了视觉之外，你还有怎么样听觉嘛？哦，那这个视觉和听觉这个部分哦，你本身来讲，当然它不外乎讲的就是什么镜头模组。然后呢，我们讲到听觉的部分，很重要的就是什么？影音 IC 啊，音效 IC 啊，这个部分重不重要？很重要啊！哦，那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我们就先看到了这家公司。各位，这家公司其实在8月份的时候也是一样，跟着大盘出现那个低点。那落底了之后呢，这家公司的股价这条下降趋势线这边是红 K 突破嘛？有没有？这里是红 K 突破嘛？哦，这边是做突破，突破的这个位置，我们画一条横线出来嘛，跟这条下降趋势线交汇的位置，我们画一条横线出来。然后你会发现到说它冲高有没有？这边的冲高，其实这个高点的位置，也就是这个下降通道往上延伸1倍的空间嘛。各位知道我说的哈？那这边再回撤哪里？就是回撤当初突破的这个位置，有没有？这边形成支撑嘛，然后这边呢形成支撑嘛，然后呢这边再开始往上做攻击。好，现阶段这个位置，如果你真正要看回来，它已经在上方干嘛？形成了这样的一个三角收敛的末端了哦，然后呢，这个成交量呢是一直在怎么样缩，已经缩到极致了。我个人认为说，这档股票如果后面大盘真的是开始电子回来，成交比重开始又重新买气上来，我认为这档股票应该就是会有立刻表现往上发动的哦。那所以大家不妨可以多留意。另外，这档股票下方已经形成了一条中期的上升趋势嘛，然后这个上升通道这边已经符合有往上操作的空间，去挑战什么样上升通道的上缘，甚至在往上做突破哦。那我认为啦哈，这个都是有机会的。当然，大前提是什么？大前提是说这个时间点电子的成交比重回笼，然后呢，真的外资也有比较像样的这个买盘进来哦。那当然，这档股票就会有新的往上动的机会哦。那大家可以不妨多留意，这样好吧？好，今天这趴呢，我们就先说到这边。那喜欢我们这样的一个节目形态的，通通都是先分享哦，事前先分享，善尽告知的义务。好的也讲，不好的也讲哦。然后呢，好的就希望你能够参与，不好的也希望你能够先避开，对不对？这才是我们该做的事情嘛，趋吉避凶嘛，是不是哦？那有好的机会，如果你认同股票我们在手上咯哦，那都有很好的机会，随时一发动，大叔希望盘中即时讯息买讯第一时间你能够收到，这样好吧？好，那喜欢我们频道的啊，喜欢我们节目的订阅、按赞、多分享，谢谢大家。另外，喜欢这档个股的，认为有机会的，想要把盘中即时讯息带到的，不用客气，跟我们的助理联络。今天这趴我们到这边，谢谢大家。华冠投顾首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华冠投顾111金管投顾新字第015号。